使用独木大桥。左转，使用 S318。下面就是澜沧江，三江并流最中间的河流，然后它距离金沙江最短距离只有66公里，然后距离怒江最短距离只有19公里。然后它在中国叫澜沧江，出国之后呢就叫做湄公河。它一共流经6个国家，出中国之后还有越南、柬埔寨、老挝、缅甸、泰国，被称为是东方的多瑙河，是东南亚各国的母亲河。然后前边不远处就是德贡公路。永之村，从这里开始就正式进入到德贡公路了。德贡公路可以说是三江并流区域最为危险也最为漂亮的一段公路。虽然它只有不到100公里的路程，但是这条公路整整修了12年，投资4.8个亿。这条公路从2008年就开始动工修建，然后一直到2019年，去年的10月份才正式全线通车。然后到今年的5月份。就因为这个暴雨导致的泥石流塌方等等各种自然灾害，整条道路损毁非常严重，只能是小型车可以通行，大型车是过不了的。从德清到贡山虽然两地的这个直线距离非常近，不到100公里，但是以前只有一条这个茶马古道，转弯稳住，就是马可以通行的一条非常古老的道路，但是一公路是一直都没有的。就以前如果想要从德清去往贡山，那么就要走大里绕一个非常大的弯，差不多接近1000公里的道路。而现在因为这条路的开通已经缩短到了100多公里的这么一个很短的路程，然后也就是德贡公路的通车才使得三江并流区域的这个环线自驾游得以实行，得以实现。现在你就可以从丽江到这个迪庆，然后到怒江，最后又回到这个丽江，可以走这么一个三江并流的这么一个环线。所以也可以说是德贡公路的通车盘活了三江并流区域的这个旅游。因为这边的旅游资源极其丰富，但是以前这个道路交通不好，就是大家想要到这边旅游是比较困难的，但现在就方便很多了。海拔3880，这里应该就是孔雀山垭口，德贡公路的最高处了。这里挂满了经幡。山顶的风好大啊，这里还有一湾小湖，颇有意境。
边这个工地好像正在施工修建这个孔雀山隧道，然后这个隧道修通以后呢，整个德国公路就可以全年通车了。因为它现在因为孔雀山海拔太高了，它每年一到冬天十二月份就会大雪封山，然后就导致整个公路就封闭了，没法通行。然后这个隧道通了以后，它第一呢是会缩短整个德国公路的行程，大概会缩短十几二十公里吧，具体数据我忘了。再一个就是它可以保证全年通车，就是它不会再有大雪封山的情况了。然后我之前查资料，这个隧道预计应该是21年就会修通了，现在他们还正在加紧施工之中。上面就是孔雀山，刚刚盘了好多圈才盘下来，以后再走这条路的话就不用盘山了，直接从隧道过去就可以了。现在我知道这条不到100公里的路为什么修了12年了，真的是太难修了。我觉得这可能是中国最难修的一段公路之一吧，就是因为这边都是这个横断山脉嘛，它是有板块挤压形成的这种非常陡峭的山脉，然后在这样的山脉上就是深深的挖出一条一条的路。因为我看那些山坡很多都是这种70-80度的山坡，然后要在这样的山坡上边一盘一圈一圈的挖出公路，啊，真的是太难了，想想都难，真的是应该向这些那个修路工人致敬，啊，当然也要向那个养路工人致敬。就现在这条路虽然通车了，但是这一路开下来，我感觉就没有几公里是完好无损的。就是大面积的这个塌方啊、泥石流啊、滑坡啊这些，地质灾害对这个路的影响非常大。然后现在它还能够依然保持畅通，就是靠着这些养路工人嘛，他们不断的去清理那些塌方啊，不断的去修缮这些道路，导致这条路现在能够通车。这条路真的是很危险，就是现在我是十月份下旬走，现在已经没有雨了。现在走都感觉有点危险，就是我不能想象雨季7-8月份、5-6月份走这条路会是什么样的感觉，就因为它在下雨嘛，就是你感觉可能随时随地都会有塌方，都会有泥石流，都会有滑坡，就真的是太危险了。现在倒还好，现在因为那些滑坡都已经那个发生过了，它只是留下了那些滑坡之后的这个对道路的损毁，然后呢，那些养路工人也已经把它就是铲掉了，开辟出了一条道路，导致大家可以通行，只不过大部分路况都得这个单向通行，就是会车会稍微费劲一点，但它是可以完完整整的通行的。我觉得这个就是一件非常非常难的事了，所以我觉得这条公路真的是一条非常非常伟大的公路，就非常不可思议的公路，就是我觉得它应该比川藏线还要难修。因为这边的山坡真的是非常陡峭，横断山脉，然后那些土质看上去呢也比较疏松，就非常容易滑坡，所以它才会出现现在这种，即便通车了也会大面积的塌方、大面积的滑坡。就是谁能想象这是一条刚通车还不到一年的新路，就你走在上面你感觉这是一条已经荒废很多年的路，真的是太艰难了，真的是要向那些修路工人以及那些养路工人致敬。就是这个天然的屏障在以前是不可逾越的、不可想象的，你知道吗？但现在一条公路，一条可以开着车走的公路，将它连接起来了，打破了横断山脉的天然阻隔，将人与人之间连接起来了。哦，这个真的是太不可思议了。所以我觉得德共公路这真的是一条伟大的公路。
当大桥，这个也是单向。前方在道路尽头右转。